连日来，受持续高温天气的影响，新疆昌吉马纳斯国家湿地公园最高温度达到39摄氏度，湿地水分蒸发量增加，含水量降低。为维护湿地生态系统的动态平衡，湿地公园启动了生态补水，保障湿地生态系统的生态完整性和功能的可持续性。在湿地公园植物园片区，清澈的马河水通过河道流入湿地核心区，生态补水让湿地的水量得到了有效的增加。此次湿地生态补水为湿地动植物正常生长、区域内地下水平衡、周边空气环境质量的提升起到了不可替代的作用。整个生态补水完成后，也将有效减轻高温带来的湿地消防隐患。近期呢，连续的高温也是增大了我们湿地的水的蒸发量，最高温度达到了39度，大幅减少了湿地的含水量。我们为了确保湿地的那个候鸟及野生动植物呢平稳度过这一阶段，我们也是加大了补水力度。补水工作呢将持续到8月中旬，补水量呢将达到500万立方米。湿地被称为地球之肾，是地球上具有多种独特功能的生态系统。它不仅为动植物提供适宜的生态环境，而且在维持生态平衡、保持生物多样性和珍稀物种资源，以及控制土壤侵蚀等方面均起到重要作用。实施生态补水，科学实施是前提。2021年，马纳斯国家湿地公园管理局在补水口建立了水质检测站，实时对湿地入水口进行水质检测。水的 pH 是指含氧量、水量，都可以通过我们的水质检测站上传到我们的大数据平台。我们呢对这些数据进行实时的监测、分析、统计，为我们今后的生态补水呢也提供了一定的科学的数据支持，可以确保优质的水补入到我们湿地内。增加我们湿地的含水量。马纳斯国家湿地公园属于国家级湿地保护区，地处中亚到印度半岛的候鸟迁徙交通要道。这个区域内的候鸟是从东亚各国起飞，途经新疆等地，最后到达印度半岛北部和非洲。现如今，马纳斯国家湿地公园生态环境优美，生物多样性丰富，食物充足，成为了候鸟留族繁殖的重要原因。通过湿地保护园近期开展的水鸟繁殖期资源监测了解到，共记录到水鸟37种，4万余只，与2020年同期观测数据相比，夏候鸟数量增加了2万余只。持续高温天气使湿地水位有所下降，植物群落生产力下降，生态功能降低，影响了鱼虾类生长。生态补水将有助于湿地快速恢复生态平衡，为湿地内的候鸟提供充足的水域面积和食物，对维护湿地的生物多样性具有重要作用。通过补水之后呢，可以使我们湿地内的那个植物的根茎叶更加强壮，促进它们生长。同时呢，也增加了湿地内的小鱼小虾数目，可以为我们湿地内的4万多只候鸟呢提供丰富的食物来源，让它们呢安全的度过这个近期的高温天气。自2010年以来，马纳斯县先后投入3亿元实施退耕还湿、退牧还湿、退塘还湿，让湿地面积从原先的9万亩扩大到现在的17万亩，保护湿地率由原来的59.7%增加到84.16%。目前，马纳斯国家湿地公园内有维管束植物211种，鸟类279种，哺乳动物24种，两栖动物3种，爬行动物9种，昆虫65种。与2014年中国科学院新疆生态与地理研究所的调查结果相比，植物增加了11种，鸟类增加了7种，哺乳动物增加了3种，爬行动物增加了1种。